牧师来做咱演讲进前的祈祷吼。咱三角的祈祷，希望上帝，阮感谢你，感谢你今早起互阮会当把酒，也感谢你互阮的肉体用到长的时阵，也当咧用把酒。上是伫主的你的恩典内面，阮伫咧下晡时听到洪老师的分享，阮的信仰会当搁较进步。阮虽然可能若我要年老，总是愈老愈健康，愈老愈活泼，愈老愈有盼望。诚做助你教会，诚做社区，诚做助你的前端，会当伫这世间做光做亮。主，阮也将阮的信仰，阮敬虔的信仰，阮活泼盼望的信仰交托伫主你的手中。求主你也赐福洪老师伫伊的分享的顶面，会当有信心的快乐，互阮每一个人拢伫这内面得到成长。愿仰望祈祷是靠主耶稣的名。阿门。我简单介绍洪老师洪老师进前在华语礼拜，第二堂的时候礼拜来遮，我虽然唔知影，他也是主内的弟兄。咱即摆用花声来欢迎洪老师主席还有各位兄姐大家好，大家午安。午安。我可能讲话较无遐认真啦因为我为高中开始我就来台北读册为迄个时阵开始就变成讲话拢较讲普通话所以我知所以我是惊讲我来用演讲的方法可能有些也词不达意啦安尼所以我就尽量那万一迄个表达不是很完整的，咱下次再见谅一下好，今仔日迄个足短的时间我来甲各位分享一个就是头拄咱牧师提到有牧师所讲的虽然讲好像年纪愈来愈侪即摆一个社会问题是啥物？我毋知讲咱各位时段毋知有迄个体会无，就是即摆即个社会对咱即个较年长的人甲过去无啥物共款啥物意思呢？因为我最近有指导一个迄个硕士生已经毕业了啦，伊的硕士论文做的就是一个名这个叫做年龄的歧视就是咱会去看袂起咧较某一种即个年岁的人辈以前即个年龄歧视主要拢是针对较少年的人咱以前有一句话讲迄个普通话讲的就是讲华语讲的就是即种比如说嘴上无毛是吗？说办事不好对不对所以以前一讲到讲迄个高音有无伫咱即个社会传统一般讲起来拢对时代是足尊重的就我相信这是咱尤其是差不多譬如说4年生、5年生、6年生我讲的就是讲差不多民国几年出生的出生的迄个人应该这个训练拢是来像我就是对，我到即摆有人甲我的老师还有联络国校的老师啦，高中的老师啦实在我大学的老师即摆还佫定咧采听我做代志我拢当然我甲咱各位长辈比起来是相对较少年啦毋过我嘛拢超过50岁啦对，这剃即个头发还是咱就较少年，这是钱老师阮太太我应该阮拢同一个发型设计师啦去那个发廊伊嘛是翁仔某咧经营啦阮就是性别交换一下伊是头家教，我是头家又教安尼伊应该要教的时候你那个30年的那个老面孔能不能改一改所以甲剃一个这种看起来较少年的迄个头毋过我嘛拢已经超过半百啦以前阮这个年纪的训练就是阮对老师对长辈拢足敬佩的所以呢，你莫讲啥，老师来行来，阮边仔随时就徛对吧？拢讲礼貌即摆大学生都毋是安尼
我头拄仔要入来吼，因夫伫遮我会使讲吼，我要入电梯啊，咱两个查某囡仔吼，比我较进去电梯比我还早了啊，就是说我们一起在等电梯啊，咱这有时候年轻人哦，较无这个分别其实这是咱教会也是家庭爱做主流的你们你要等长辈进去你才能进去啊，出来要等长辈出来你才出来年轻人无这个教习这起来有影是咱的遗憾我即摆咧上课，有时候大学生咱就安尼上课上了，忽然间中邪，你知无忽然间徛起来，就行出去我讲你要偌？放牛我要去上厕所。我说你要上厕所，你要举手我跟老师说，老师我可不可以去上厕所？他说要这样子。我说当然要这样子所以你看这上基本的训练即摆拢无做到，这反映一个足重要的问题是啥物？你知无？就是咱家庭的功能即摆拢咧沉沦。家庭功能谁来会沉沦？就是咱老爸老母伤无用。各位了解我意思？少年老爸老母拢咧趁钱有一句话讲台北居大不易，对无有些爱拍拼所以有囡仔变成讲拢找代理人代理人就是老师代理人就是安亲班老师补习班老师你知影意思无或者社区的一些客服结果拢无咧教习，这是台湾的危机咱社会足大的危机所以呢，去外口竞争力拢足大。那个胡瓜庆会一首歌叫做没大没小，你听到什么？没大没小，这位少年有影就是没大没小。你讲伊做恶一个就是无人教所以我在教会里面我若登去中华，就去咱基督教会聚会我如果是在台北，我是在那个，因为我念政大毕业的我是在政大那边美国宣教士建立的一个独立教会他是讲华语的我就在那边聚会我开始做老师小可有一段年纪我就做注重这方面，因为少年的教会安尼错身而过安尼经过拢无甲挨啥子你知道吗？我说等一下，你不认识我吗？我叫你行一个认识认识你不会打招呼重来，听懂吗？给我行起来，练习打招呼。你讲咱会就安尼安尼好像很多此一举，其实咱是咧个祝福，恁讲的是不是安尼？咱祝福所以咱囡仔细汉的你少年的教习我们用温柔的口气讲真理的话还是讲有帮助好，这是小可咱讲一个就是即摆小孩是安尼，即摆伊个年龄歧视足严重的。这个实习生伊做出来的论文，我阁叫伊改去比赛这个即摆年龄歧视不是歧视年轻人是歧视啥物人？歧视老人少年的足歧视老人，你知无？咱老人会去歧视少年人不会呢，对伊拢真好呢安尼看到少年的足欢喜看到囡仔也较欢喜颠倒是讲即摆少年的看到老的这个茅坑里面的石头对不对然后或者就是拢安尼降规无要念对无你不懂啦，有无？我请教各位，恁今日是谁？唔捌甲你讲这句，你不懂啦的，请举手。不错这个一个就是说你教养有方啦，第二个就是说可能你无咧沟通，所以伊无机会甲你讲你不懂啦你知影我有3个囡仔，我迄个上细汉囡仔拢读研究所即摆咧读研究所2年伊两个兄姐姐甲兄拢毕业啦，拢研究所毕业啦，一个咧食头路毋知一个我大女儿是迄个做老师教我赶快做老师，伫一个迄个士林遐迄个石牌遐有一个明德路，遐有一个魁山中学私立的啦我迄真好足贵以前咱爱遐教册，你知道吗？因为伫遐会使足自由的讲耶稣基督
大家拢会使传囡仔唱诗歌，甲囡仔吼讲真理所以虽然伊咧教迄个国华甲幼稚园毋过做欢喜的他很喜欢那个学校，因为伊咧写硕士论文的时候去访问校长创办人，就知影讲这个学校是基督的精神设立的虽然讲足贵啦嘛拢名人，我以前上一批学你知道吗？我敢若使 Toyota， 人拢变子的人拢买好车，你知道吗？所以表示那是不错的有钱人念的学校，可是能够讲耶稣是最重要的迄个我的哥哥伊跟即摆研究所毕业，伊即摆咧伊是有书啦药师伊即摆咧做替代役这个上细汉的这个跟我所学是一样的伊是嘛有气管气管有一届到我咧有点咧争执的时阵忽然气管气管理啦，忽然甲我讲一句话啦，讲爸爸你是老人你我乃老人我说你怎么会说我是老人呢？你本来就是老人不可以这样随便讲对，我那年轻的心呢，这个比你还年轻所以这摆少年动不动给你贴起的标签，你老了，你不懂了你已经被时代淘汰了，这是一方面。另外一方面就是我慢慢跟咱各位来共勉。什么共勉？你知道吗？其实有一句话圣经里的话讲是儿女的心转向父亲，父亲的心转向儿女咱做老爸的心转向咱的时阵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就是我们有没有常常扮演起那一个教导者的角色，对不对？圣经那一句话说要教养孩童，对不对？使他们行在正道上，到老也不偏离，对不对？这摆就是咱有时这方面他都话有讲较欠缺所以呢，咱来学这个有几种就叫 keep walking 大家知道吗？像 Johnny Walk 约翰走路，对不对我们不要只有 keep walking， 我们要 keep learning， 对吧咱要继续咱当然中其实嘛，做侪人的学问也是足好的甚至会使讲是种讲好的一个阶段。不过不要停止学习这一前呢，因为做对咱做老爸老母的到后来就家己有一种心态，就讲我唔知影，我袂晓这我唔捌。各位了解我的意思无？这去问人问别人你问你老师上简单的学生就去问啥物人？咱的囝儿时阵拄着问题，拢去问啥物人？你知道？有一个人叫谷歌对，叫做 Google， 你听到没有？伊就上网打关键词才去学去查。我跟你讲迄内底绝对拢唔对的代志，迄种错误的迄种，哪像是知识，其实拢错误。有的人去找啥物找维基你知道吗？维基百科维基百科是啥物人拢会使去顶头写，你知道吗？所以咱看的其实是别人写出来，有些是足偏颇的，足唔对的代志。学生即摆拢上到 copy 啦，你知影意思吗？伊就爱甲学落来，伊就讲这我伫电脑查到的，电脑查到敢拢对，对无？所以英语有一字叫做 withdraw，withdraw 这是啥意思叫做撤退。咱做时代袂使随便撤退伊比如讲啥物代志就讲你老了，你不要管我用我还可以常常为你祷告我会常常守望你，对不对？这不可以说叫我好像撤退。咱家己的心态嘛，袂使撤退有时撤退就是啥物意思讲我就想着我的岳父大人一个贵姓安息主牌迄阵伊逐工坐迄个摇椅感觉摇伊迄啥物人去甲我爸啥物代志去找你妈，拢找你妈，啥物找你妈？你若啥物代志拢无管，第一就是你的健康力就无去，对吧？第二就是啥物会退化，会退化过来就愈来愈失智就严重的对吧？咱这个心理学有一个最上简单的原则，刺激反应，刺激反应，对吧？所以你常常有刺激反应，刺激反应。所以我今仔讲这个让银发变成金色人生
其实啊，那是每一个人啊，拢爱注意的代志，因为我们终究有一天会发白嘛，会老迈嘛，对不对？虽然讲今仔日啊，足流行这个冻龄对吧？看起来外口个少年，不过内底规组拢歹了所以圣经那一句话很严肃了用华语讲就是人人都有一死，对不对？所以既然会死，就表示说你会老嘛假如你是自然死的，你当然会老所以我想特别跟各位报告我们人生是不是这张图你看起来是这样有意思对不对？人生就是一个迄个熬跟一个熬那过去对不对？为细汉开始也是奶皮对无过来是啥物？第二个看会出来，迄是咧啉啥物？对，这饮料可乐对不对？像比如说大家都上知咱台湾的名产珍珠什么？对，珍珠奶茶珍珠奶茶迄吸管来较快无 Q 快过来是啥物？第三个啉啥？格调很好，对吧？开这个不管是法国的、意大利的、智利的，这红酒，对吧？养生，对不对？每天喝一杯红酒身体袂歹，对吧？过来开始啉啥物对，好凉茶这个有影实在是对不对？品茗对不对？上后来是啥物？对过来就是钓鱼对不对所以看起来咱人生有影好像一条不归路，对吧？你讲今仔日请你啉珍珠奶茶，伤甜有影对无不要，我来这参考用的参考用的对，所以80号下次改进所以咱会使想着讲咱的人生就是安尼所以人家说这个你看就信仰无限好怎么样？自己传承有些咱人生来使颠倒来，唔知对吧？先捌做些代志迄个口袋够有钱安尼唔知对吧？问题少年的时阵无钱，要做啥物也无法度有钱的时阵我看对而且这摆小孩以前讲养了什么？防老，现在养老要防儿所以囡仔爱好好教这是咱一世人上重要的一个代志。嘛是上帝讲内底非常重要的一个代志这个传承在企业界嘛，拢咧讲传承我有一届参加这个董监事会的迄个培训因请啥物人来？请这个张忠谋，台积电的张忠谋，有位记者说请问这个您什么时候要交棒要这个退休吗？他说交棒，有谁可以接？有谁可以接？看不到这意思讲有要交棒，不过我感觉安尼不是上好总是咱人有些身体嘛是有一个时阵有一个抗战所以顶个伊伫迄个夏威夷张忠谋伫夏威夷去度假的时候，拢无细钱去拔倒股价就掉下来，你知道吗？所以这嘛是对投资人蛮强不公平对吧？好，接下来我用几张投影片来跟咱分享这个比利时有一个杂志关于比利时60岁以上的老人做一个问卷调查好了，我跟各位报告一下我跟各位报告一下，咱联合国的迄个标准咱60岁以联合国的标准就是初老，好啦，谢谢，我知啊，以后我一定这个修正。初老，不过呢，真正进入老年了，按照那个联合国联合公约定义下65岁就65岁就把你定义成你是英文叫 the age， 就是老人家因为咱是咱台湾跟日本还是讲这些经济较好的国家有影啦，你讲即马大家虽然
说实在也是60、70了，可是呢还是很年轻可是呢，你知道吗？你大概这个年岁去别个国家40、50岁，你就看你满面沧桑规个人老有看对，所以联合国伊当然是抓一个迄个什么平均值嘛所以咱来讲，这个伊为迄个60岁咧做一个调查，讲你人生上后悔的代志有啥物结果呢，请这个人写出10项我唔知道咱各位若讲同样的问题来问到我们，哎呀，我人生最后悔的是什么敢有人讲记唔到啦？举手。安尼我今天会变成破坏关系了，不是没有这个心理学家讲一句话伊这叫做无完成的事英文叫unfinished business。你知道有个人一世人因为有迄无完成的事所以一世人永远拢袂精彩无法度讲安尼感觉安尼互人感觉讲安尼像安尼足圆满圆满满足所以这无完成的事咱就要甲找出若有机会要甲完成，对吧？像我妈妈啦，我妈妈今年86岁，86岁伊读啥物所在？你知？我头仔讲我若即个几岁来台北？恁拢无注意听。我讲我高中毕业以后就来台北我大个人恁知无？厉害！咱这前辈有咧注意听我不会礼物啦，我就要给你一个小礼物他不是前辈，我的前辈啦，当然不是你的前辈啦。是我来为中华来台北读册我妈妈嘛是为中华来台北读册迄个时代无简单的伊迄个时代为中华来读一间学校，叫做台北女师。台北女师是啥物所在？卧龙街。不是，那是国立台北教育大学。台北女师伫迄个北京路边迄间这边叫做台北市立教育大学。北路书对总统府边你知影无？迄个爱国东路，爱国爱国东路对。伊伫遐读册毋过伊有一个无完成的事是啥物后来我印象足深的啦。伊后来伊就是第一，伊无迄个大学的学历因为迄阵叫师专专科，所以没有大学学历总是有一个遗憾伊后来伫我迄个差不多咧读国中的时阵迄阵台中师专变成台中师范学院迄阵就足侪老师就有一个想法来 upgrade 家己所以伊就利用迄个寒暑假就去安尼修学分把它补起来了我就迄阵印象，因为我迄阵人伫中华我就印象足深的透早差不多5、6点，妈妈就起床就那像学生经历啦就紧去搭公车要去好好读册我感觉伊阵伊整个人用咱迄个华语讲叫神采奕奕容光焕发有目标做所以咱年纪越大一定要找到目标所以咱即摆讲问家己讲我即摆目标是啥有个人就讲顾身体顾身体了后咧讲伊听我意思，有一个人逐工拢爬楼梯安尼，楼梯高，楼梯爬来爬去，人讲你哪会逐工拢咧爬楼梯？我讲爬楼梯好身体好爬楼梯为啥物好处？讲人医学家讲上少加活5年，讲袂歹。有人就讲你这5年要创啥？想看觅爬楼梯，安尼就唔好对吧？所以要有目标
怎么让我们的这个在晚年的时候仍然是什么？仍然是变得一个银色的人生。第一个，你一定要有目标。好，所以我们现在如果好像那个目标不清楚啊，先天有一句话嘛，叫没有意向，名就什么放肆。意向就是 vision 啊，所以咱一定有一个目标啊。看是什么目标，拢好啊。我妈妈就去完成伊的大学学位啊。过来咧，伊迄阵来台北读册哦，迄阵为着就是迄阵的社会就是安尼嘛，做老师是做安定的啊，伊就是做老师。其实伊上大的迄个专长，还是讲伊做浓厚的兴趣是啥物？就是画图、艺术啊，艺术。伊的艺术性向强啊，所以迄阵伊毋是搁去修，伊大学迄阵咧以前学话文的，伊去读美术啊，哇！迄阵伊若倒来，我看拢咧画素描啦，然后各种的这个纸黏土啦，然后呢这个油画我看到每天非常非常的投入做些作品我看我如果我现在看起来还是觉得做讲我要做书所以咱即个咱台湾话定来讲，即个人啥物才华新才华，新才华，欠才华。伊阵若有迄个机会去学这不得了，是不是？应该是会真好可能是一个对学生嘛相当帮助的啦所以我头拄仔讲这就是希望咱各位会使想看卖咱一定要有目标这个不要觉得来不及这个凡事开始怎么样就来得及所以你即摆有啥目标袂去做，紧去做有影这是足重要的一个代志这个调查伊调查出来结果是安咱一起来做一个参考好，第一名各位想看卖75%的人以上后悔的是啥物？就是少年的时阵努力无够所以呢，好像应该会使做到，结果无做到这是各位去做一个参考所以这样一句话讲，开始就不会什么太迟，对不对？开始就不会太迟。这样一句话啦这个就是年轻时努力不够，以致事业无成所以这是足侪人到一个年岁以后上大的一个遗憾这总是感觉讲，以前应该会使安那可惜迄阵无够那像搁甲吹一个搁较拍拼一个应该即摆人生可能会使无共款这个有一本册有内底有写一个故事啦，有一个人40岁医生讲你得到绝症所以呢，伊加会使讲活3年这3年要安怎活伊就想讲这个敢若剩3年的迄个寿命就想着总共呢想讲3年来要做的10件事情都做拍拼开心孜孜不倦每一项拢要来做做着了差不多安尼时间要到忽然间医生甲讲歹势你这比例拿错了这个也许是一个美丽的什么错误，对吧？所以你知道吗？有人讲这服务业服务业伊甲遐个员工讲过，你拄到的每一个客人你拢甲当作是今仔日第2人你拄到的每一个客人，你拢甲当作是今仔日也是你人生上后会拄到的一个人客哇，这心情会无共款。每天第一个服务的客人，跟每天最后一个服务的客人，甚至是人生最后一个服务的客人，会无共款，可以吗？假如是人生的最后一堂课，你一定是会使讲是安尼用所有的迄个生命的困难来做代志，甲这个课，这个演讲，会使讲上好，对不对？讲上彻底所以咱有这个心态。这种体悟我感觉很重要所以年轻的时候后悔的，现在还来得及所以我唔知咱各位中国有啥物代志会使讲有人讲那有可能
阮老爸吼，甲阮妈妈拢是迄个共款吼，共岁数几岁？嘿，对，要扣一个吼，咱拢有诶拢无注意这细节，细节做到啦，你知无？即马今年年初，阮小弟是医生啦，反正我几啊年了，我讲你这吼，这白内障我们来换各位晓得可以换什么？可以换水晶体嘛，对吧？我迄种怪，感觉开到做皮片的想象，结果慢慢让它花去，对吧？好不容易今年3月份把它说服了也我咱来开刀，开刀了先开左眼，你知道？开了足清楚的，你知道吗？看有够清楚，迄钱咱相信所在都看到对吧？这个咱有一句话叫做“食好处”，靠想我这换这啥即摆伫无论下就开始讲这爱来换啥人讲你爱换一蕊，安尼个无完全，无你就去换一蕊即摆到了迄个8月，我换第2蕊，你知道？即摆我即摆登去中华，看伊咧看报纸，没有戴眼镜的，足羡慕对吧？我们看东西还老花了，还戴眼镜，你即摆完全拢会在跟少年人共款所以做这代志，你若愿意去尝试，你若愿意去做，其实你会发现讲，原来人生会使无共款，人生会使甲咱总是感觉讲就是安尼过，会使完全无共款这是一个最重要的这个有一句话说，那个贺知章讲叫“少壮不努力，老大徒伤悲”，对不对？我们有时候呢，已经到了老大，我们不要老大不努力对不对？你知道吗？到了盖棺徒伤悲对不对所以现在各位，这是第一第二他都要开拍讲上就会就是无够努力这摆科大的这个叫短期记忆衰老的一个特征就是短期记忆不见长期记忆很清楚几啊年前记啊足清楚的，你知道吗？你欠我钱你会记迄足清楚我记得阮阿嬷98岁很长寿才吸了地上老虎那他们有信主你知道98岁年纪那么大，什么时阵爱拜什么人，你知道吗？公妈拢记啊足清楚的，记忆力足好的不过拢长期记忆，所以你若即摆比如讲以前的代志拢会记即摆的代志随时袂记咱就爱讲的若讲看电视一下就忘记，人若关你就醒来坐在电视机前面，就开始叨咕叨咕。有人刚你就困了，你不看，就随即醒来，我在看呢。这种衰老的特征。好，这第一名，第二名70%呢，讲啥物呢？讲歹势，迄字有小可早，你也知道了。后悔年轻的时候错误的选择了什么职业这个你知道吗？这个是足大的讲起来是一个足大的遗憾。咱人上重要就是啥物代志人生有一个足大的不忙是啥物？你知道吗？叫做什么？叫做自我实现，叫做活出自我，活出自己上帝给我们每一个人有预定的位分预定的那个位分跟呼召，对吧？所以有一个美国的大文豪叫做马克·吐温，听过？Mark Twain。马克·吐温有讲过一个故事什么故事你知道？伊讲有一个大将军叱咤风云，对吧？足够做将军的啦，若带伊个军队去修建大概拢赢。所以呢，保家卫国这个是圣经是英雄。后来过身了，过身了你知道那个王嘛，来做唔甘的，举行这样国丧，对吧？这个举行国丧的时候，这个大将军伊的灵魂飘到那个天堂的门口
天堂门口遐一个人徛伫遐，还有配件啊。这人啥物人？亚瑟的大弟子，啥物人？有人动刀剑的迄个人是吧？彼得啊，彼得徛伫遐，快点大将军，弟兄好，弟兄，您真心大名啊！这大将军，哇，你嘛实在是，我某咪人你无了解哦，他跟彼得说，亲爱的彼得，你看一下，下面在举行我的国葬呢，咱底下云端也在看着吼。那这下骹这老人咧为我举行国葬，覆盖国旗啊，下面啊，对不对？鸣礼炮啊，我下面人你唔捌？彼得讲安尼啊，做他妈得我查一下哈，开查，不好意思弟兄，我们生命册上没有你的名字。我那也可怜啊！大家阿舅即摆两个人阿舅的时阵啊，可能还佫一个人来迄个人呢，迄个大将军有捌？迄人就是住伫同一条轨啊，一个迄个补鞋匠，咧甲修理鞋即个大将军平常哪有可能跟即个补鞋匠有啥物交叉无嘛？是知影讲即个人伊拢逐工坐伫遐逐摆安尼。你捌看补鞋工作嘛？就是用膝盖，然后在那里把鞋子在那里缝缝补补，打到拨来拨去安尼。大概看着拢安尼做个眉头，做一款呢，则卑微的头路。这个补鞋匠灵魂来到这个天堂的门口，彼得讲你等下，我想跟这个新来的人讲咧。彼得，迄个补鞋匠就讲我叫啥物名啦？安德烈啦，啥物？讲弟兄你小等欢迎你你挖出上帝的心意，来欢迎你欢迎你到里面来享受我们丰盛的宴席这个安德烈的这大将军都怎么样咧欢结果彼得来讲弟兄你是个大将军做到修这个每战必胜，对不对？做到不过其实原来咱上帝对你的迄个英文叫做 calling。呼召甲你里面预定的位分、名分是啥物？你知道吗？你本来是来做一个上好的厨师你会使煮出一碗人若啉感觉精神百倍，上好的汤结果你唔去做一个很好的厨师你去做一个其实在世界上多一个少一个没什么差别的大将军。这个故事各位听了有啥物感觉还是讲那只是童话故事？这是马克吐温大文豪讲的一个故事这代表啥物意思？咱上重要就是要去找出上帝对我这个人的心意，对吧？咱每一个人，不管我们年纪大小，神一直对我们有一个计划有一个美好的计划，对不对？我做老师，我头头也讲阮厝还有啥物人老师？你头个老师，还有啥物人？钱一文老师。钱一文老师，阮太太老师，还有啥物人？妈妈。妈妈老师袂歹阮爸爸嘛是老师，阮哥哥嘛是老师。哇，拢老师一个小弟是医生，你若讲打电话到外古厝我找洪老师哪一位？就那个长得壮壮那个不差不多。对，拢是安尼所以我常常咧想讲，说上帝那会互我做老师我是不是上适合做老师？或者有啥物头路，还是讲你的计划是我要去做？这是不是咱一世人永远拢爱去扪心自问的这个问题有时咱可能感觉讲我这摆做袂歹嘛有趁钱不过咱就可能诚做迄个大将军同款，对无？其实做毋是上帝要咱做的代志，有可能无？所以有啥物会会70%呢？有会讲我少年的时阵选的职业毋是上适合我的职业，对。有人讲洪老师，你现在才来演讲来不及了我拢退休其实不一定啦有些咱你的同款的一个能力会使用在很多地方，对吧？很多能力你可以用在很多不同的地方。
有的人就做热情的，伊的个性就做热情、温暖，看到人就会招呼，对无？其实伊是会使做一个上好的一个叫咩公关人才，或者是讲，伊咧做迄个服务的工作是做啊上好，结果因为迄个过去迄个生活的迄个重担，叫去做啥物代志啊？可能去做一个 programmer。只敢咧电脑头前，拢无甲人咧交叉，对无？无就去做一个啥物头路，做一个生产线的管理者，生产线每天足无用的，根本都无机会开讲，对无？无就去做一个有即种人叫仓储，你知影无？咧管理迄个仓库的，你知道拢管理物件，无咧管理人的，即马去自动化，根本拢无人，你知影无？敢若看一个看板，当然看板看完就知影讲有各就各位无。所以伊的热情都没有发挥出来，所以呢，今仔日咱就发现讲原来我的迄个上帝互我的迄个恩赐，是不是安尼讲？恩赐，对不对？恩赐，都是伫即个所在。所以我伫咱教会，虽然讲我一个年老我已经发白，我可以做一件事很重要，是啥物？做交代，对不对？我会使去讲，有新朋友来，好好热情的接待他，对不？咱台湾有一个教授叫做张文亮，你捌听过？张文亮教授伊嘛写做者册这个张教授伫教会讲伊啥物拢不要做伊干那做一项代志，你知影啥物代志？我感觉这个代志足侪人感觉讲这无重要，毋过其实足重要，伊家做真好。伊做一项代志就是，今仔有新朋友来教会，伊就。聚会结束了，伊就去迄个新朋友边说：“你待会怎么回去？”新朋友说：“我就坐公车。”我可以陪你去等公车吗？新朋友嘛拍这公拐然后就陪人家去等公车。就在这个过程中间伊就该分享，下面就福音嘛。什么叫做信仰？对不对？他就是等公车可能一下子也可能等很久这个过程中他就有机会把上帝的爱讲出去。恁感觉这个头路简单来是足困难，无简单对无？看开始大家拢会使做嘛，毋过其实爱足大的疼痛，爱心才做会到，对无？而且佫袂使伤无用对吧？那主席无可能做这个代志主席，我不是说你不能做啦，主席聚会结束要跟很多弟兄姊妹招呼对吧？你讲要分配一个时间去做这个代志，无简单对吧？哇，你看看张文亮张教授，台大的教授，公海系的教授，你跟他做这个代志你也感觉大材小用吗？不会有一点可是我们一般人做不来呢，像我就做不来呢，我就做不来，对不？伊可能伊是一个做热情的人，结果伊去做一个无迄个机会去发展伊一个专长的所在。对吧？所以我感觉这个第二，一个迄个人的感觉协会的这个部分所以嘛，互咱讲伊做一个参考啦。所以我伫这个所在，我跳出来，我讲一个主要的迄个我的体会什么款的人上会使成功，机会上大？什么样的情况之下，一个人成功的机会最大？你知道，这个古人讲细物为4个字叫人贵事智。人上重要就是去做家己迄个志向的迄个代志，对不对？做自己志向的事这足重要。所以，我对我家3个囡仔我拢足尊重伊伊要做啥物代志，我跟他拢问一个问题：你有没有兴趣？你做这个事情的时候，你也要哪做哪愿意过，还是哪做哪热情？大家拢想讲我要做同款的代志，会安尼不遗轻易神采奕奕，感觉讲做这个代志就是我人生上重要的代志。如果有这个感觉，我讲你去做这个代志我去拄到一个少年人，伊咧做啥物代志，你知道吗？我这个少年人我伫啥物所在拄到伊？伫迄个六龟3D幼儿园，六龟有无？
伫迄个高雄六会，有这三级幼儿园因有一个迄个合唱团做名的，有无？这个三级幼儿园这个少年哦，因为迄个国中我就看伊，因为我每年都会去那一边，就慢慢长大，慢慢长，我即摆拄着伊已经咧读大学拢毕业啊，我讲你这边做啥物代志？他讲的眉飞色舞，讲的那好，感觉讲这就是上帝叫伊去做，感觉真有趣味做着真有成就感的一个代志。迄啥物叫啥？你一定做袂来。那有人待会讲，老师我做得来的我要好好的佩服你一下。做啥物？伊咧洗大体。洗大体，你知道吗？大体老师就是我们贵溪的人，伊咧做洗大体。伊是迄个南华大学这个生死学系，你知道毕业的咱有一种叫做礼仪师，你捌听过？伊就咧做这款代志洗大体有一本迄个一个影片，日本人拍的，叫做《送行者》，有无？迄看着真感动啦然后有机会迄是生死教育生命教育迄使看卖对无？洗大体你敢洗大体无？新加坡对酒醉的人处罚洗大体迄是处罚洗一个拢唔敢喝酒你知道吗？这个少年呢是一个原住民伊读了去洗大体，他觉得上帝要他做这件事情，他把每一个已经过世的人安排得很好，对不对？让每一个人都很有尊严的走完人生最后一里路。你感觉这跟普通人会使做？所以伊去找到伊上帝要叫伊做的迄个，会使讲是人生的志业，对吧？咱上教会就是，咱就钱也有趁啥物嘛拢有毋过总是好像有无满足的所在所以要安怎互咱的银发变成金色人生，对不对？赶快还有什么？赶快把它抓回来你不要觉得说来不及了，对不对比如说你一直有一个梦想你想要到海外、到日本去学一个什么基本上有做短期的进修方式你根本认为讲无迄个机会，应该是马上去做，总是有一个机会我即摆接受迄个 VTV 的邀请我一个礼拜毋是一礼拜，我去2届，去一个叫做因的家庭事工部伊有一个迄个电话协谈敲电话入去协谈的这一个服务的单位志工我去遐做助理我去我才发现讲有50-60位咱的志工，对吧？因接受阮的训练了后因就排班，有的人是下早，有的人下晡，有的人暗时大概一个人可能3-4点钟来做什么代志？因为经过受训练，伊就咧扮演一个叫做什么咨商人员、协谈人员就让他卡来心情歹，就该开来还有一个 TV 拢有讲如果你现在有需要，可以打家庭关怀专线真的好，对不？你看到这些人伊年纪拢跟咱各位差不多，拢退休的人就来开始嘛咱足侪咱长老教会来的兄弟姊妹接电话互人安慰甲人激励，对不？分享经验。另外有的人足少年的时阵，就想要做这款代志，毋过可能无迄个机会为了生活无迄个机会。即摆颠倒咧做这个代志做呢会使讲是真完满还是真好好，第3名呢，62%，迄个后悔的代志是啥物？对子女教育不够，或者是什么方法不当。咱人生有一个代志，我毋知影咱各位想开，互家己的分数是安尼，是安那你知影无？有的人这个讲开是个真遗憾的代志什么代志你知道？就是讲在外面跟在家里是2班情，2班情对不对？这伫外口咱可能袂歹去厝的忽然间有一种咱就安尼足落寞的感觉，对吧？足落寞的感觉你年纪愈侪有时咱甲子孙关系真好这叫做啥物
这人啊，定来讲哦，你这是功德圆满，对不对？啊，富贵满堂，对吧？哦，这个会使呢，今日是一个承欢膝下相。我有一个朋友哈，住伫什么所在？伫迄个仁爱路啊，仁爱路哈，迄边有一个红牛排，你毋知啊？我迄个所在呀哈。啊，这个弟兄哈，红牛屋啦，啊，红屋牛排，伊住伫迄个所在吼，我伊兄弟姊妹吼足侪，因个老爸老母迄阵啊，其实吼过啊袂歹哈，做迄个海关进出口的吼，所以迄个伫咱迄个古早迄个时代吼，因为我第一摆拄着伊吼，我就感觉你看那纨绔子弟吼，阮就分享讲吼，细汉的时阵吼，拢食啥物啊？我讲阮若细汉的时阵吼，上欢喜就是看病啊。你都会知，看病会使食苹果嘛？你听到还是你就捧过？对。讲吃苹果，我们家日常生活最多的就是苹果啊。我感觉这人啊，臭屁啊，对不对？有影后来吼，搁入来医哦，有影讲咱家庭有影是安尼，因为伊老爸做迄个进出口嘛，所以这样就有趁钱啊嘛。你看会使徛伫迄个人来对无？因迄个阿兄兄姐，拢读啊做好，读建中，读北医女，拢读台大，搁来就出国去，一个阿姐足优秀，伫哈佛医学院咧做医生，这一定是足够读册的。一个阿兄嘛做美国大学迄个教授，足侪兄弟姊妹拢伫海外。上有限的是啥物你知无？遮个囝，遮个查某囝拢足够的。结果呢，因老爸老母上大的怨叹就是，到晚年的时阵拢无人。剩一个上无效，少年的时阵乌白来钱敢毋该做麻烦呢？就是我头拄仔讲一箍，你听着无？因为袂啥会晓读册，所以无法度出国所以最后被迫留下来最后被迫留在跟前，你知影是无？我为即个讲，有一个足大的启示，就是讲对迄个咱看起上册迄个爱较好。因为无一定上尾你著甲靠伊有影无？因为因老爸看病的时阵伊讲阿兄阿姐，你著爱转来因为阿兄就不好意思，我现在有一篇重要的论文要发表我这讲咱病人较做哪有可能对无？所以拢无法度跟他医啦，只讲伫厝安尼所以我咧想讲这个教养对不对？足侪人对子女教育不够，或者是后悔方法不当，对不对？所以这个地方咱会使来想看觅。台湾有一个足严重的问题这就是我会使讲在什么时阵？是咩？高兴就好。我高兴就好，没有，因为我看已经2点，不知道我大概讲到2点20左右你知影台湾一个上大的问题是啥物？我头拄有讲过啦，咱同齐来努力啦。因为我后来我差不多40岁以后我感觉上帝我一个足大的任务我的背景是安尼，我大学甲研究硕士我拢读心理学，我是博士才去读企业管理所以我其实足多迄个训练拢是心理学的训练心理学的训练。所以呢，我感觉40岁以后，神给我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启示，或者是一个任务就是什么？就是要在家庭的建造上面，伫咱这个社会，伫咱学校啊，是讲伫我家己家庭、教会拢会使做见证。台湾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可能我头拄有讲，一个名词叫家庭空洞化，家庭空洞化，对。林良堂林良堂有一句话真趣味林良堂伊咧发展你看台北林良堂1万人以上的大教会，对吧？咱有时足谨慎的。不过伊内底的弟兄甲我讲，伊一个迄个主席甲我讲，我们推这个小组后来也是出了很多问题你知道吗？用一个口号，小组你知影吗？修桌嘛，修桌一个牧养的方式对不对？慢慢是一个传福音的方式。结果因后来有一个发现讲，
小组讲后的演出啊，很棒。但是小组也带来一个问题啊，就是像您知道吗？小组万岁，家庭破碎，你听懂吗？下面就小组万岁，家庭破碎。对啊，就大家哦，来一回了去小组，对吧？啊，囡仔拢无咧讲。啊，有时啊，干那翁也是干那某来，你知影意思无？啊，另外一半无来，无信主，啊，拢干那你时间干那去教会，啊，厝诶无顾好，囡仔无顾好，婚姻无顾好，各位了解我意思无？我即摆讲毋是讲不要服侍神哦，绝对要服侍神，但是问题来了，咱爱平衡。圣经有一句话说：人如果不能够管理自己的家，焉能什么照管神的教会？对吧？另外就是那时代要选执事啦，要选监督啊，拢对医生是伫家庭有见证，当作是一个必要的标准，对吧？最重要的。比如讲，你是一个查某人，你是不是跟他做一个有灵人的先的翁？简单讲就是说，你是不是很忠于什么婚姻嘛？对吧？这种上基本的标准啊，对吧？所以家庭安那个建立起来。互咱的囝、查某囝、孙仔，拢有迄个榜样会使看。我感觉这足重要。其实吼，足侪人的迄个一世人的迄个问题，拢是为家庭来。所以有一本册哦，足久以前啊，迄个有一个学者叫 Bradshaw 布雷肖一下啊，各位若有兴趣再看卖，叫《家庭会伤人》，家庭的伤害人。家庭的伤害。我最近啊，请咱迄个团队我讲遐咧接电话遐个志工，大家读一本册啊，叫做《走过受伤的童年》。走过受伤的童年。你知道有个人吼，伊一世人伊闲了无法度吼，把伊的迄个生命的光跟热吼发扬出来，都是家庭互伊受伤。家庭谁来去伤害人？就是咱做士大，因为父母是有权柄的人，对吧？老爸老母是有上帝予伊的权柄，所以今仔日咱是不是有个人会后悔着？我哪会无甲做好啊？以前有一个影片哦，叫做《小鬼当家》，捌看过啊？小鬼当家内底有一幕哈，这个小鬼哈，因为圣诞节到了啦，他就到教会去看呢，诗班在练习，有没有？他就后壁有一个老人，你哪个走来看嘛？老人伫后壁讲，老人啊，住伫因附近啊，附近的囡仔拢咧传说讲，老人哦是一个足可怕的人，听讲会食人啊，所以伊嘛行行坐伫头前，不时就看迄个老人，看迄个老人，无伊无迄个老人煞坐来伊边啊，你看淡薄吵，老人问讲，你怎么回去啊？这圣诞夜要到啊，你哪会一个人？伊就开始讲因为我因为伊无对着你嘛，伊老爸老母甲堂兄弟姐妹大家拢出国去旅行啊，伊煞去甲老的嘛，迄个老人过来伊就问迄个老人，你为什么一个人？你来这里干嘛？他说我来看我孙女儿在练诗班，头前诗班在唱歌，一个查某囡仔，伊就迄个是因查孙。你跟他住一起的时候，我们本来住一起，我们本来住大做伙，后来我甲阮囝冤家，因即马搬出去啊，所以我跟他厝一个人。这个囡仔，你也是甲伊和好啊，童言童语啊，你可以跟他和好啊。这个故事演到上尾啊，就是伫迄个圣诞夜搞完一天这个小鬼啊。这个主角伊伫迄个窗户纱窗，迄个窗帘布打开，他看到那个老伙仔甲因囝，因媳妇看迄个查某囡仔，伊甲因老伙仔甲因囝揽做伙Christmas 耶稣基督的降生就是把和好的真理放在我们中间叫人彼此和好足感动人的所以你知影这小鬼当家其实上尾嘛有圣经的真理伫内底福音的道理伫内底，对吧？所以我即摆讲我遮你看这是第三项，对不对？像比利时的老人我怎后悔我哪会无甲伊和好？和好。
迄个有一年吼，迄个联合报副刊吼，有一篇文章哦，我看到今仔都印象足深刻的，足深的。伊讲啊，伊妈妈吼，甲伊老爸关系无好啊，这老爸花天酒地啦啊，浪荡子，这样浪荡子，啊无讲伫外口安尼学袂来，就是安尼哦，袂晓讨趁，啊，敢若要食无要做吼，啊有啥物就安尼学袂开，啊交无好的朋友啥吼。伫外口就安尼看，安做风尘的哦，想要做大爷啦，后来吼，厝诶拢无要讲，即种查某叫做无责任的查某，没有责任感，后来就照出掉。结果呢，虽然没有离婚哦，不过这个作者讲在他们成长的迄个过程哦，拢是差不多妈妈咧甲请用，终于啦，囡仔拢大。遮个查某囝囝啦，就讲咱爱妈妈过一个真好的生活，然后一世人足，会使足艰苦的，无意外，这就定定拢会安尼发展有无？拄要享福，刚刚要什么？要享受人生承欢膝下那个孙仔拢出来了，发现妈妈得了什么？癌症，就是这块呢现在你看这个月有阴晴圆缺啦，人有旦夕祸福真正是安尼所以我们圣经说你使我的寿命窄如熊掌，对不对对我们都没办法用我们的思虑让我们的寿数增加片刻，不可能这种上帝的旨意慢慢就开始治疗啦，愈来愈歹，医生就甲伊讲你可能无久到了尾奇怪都医生照医生的迄个专业讲应该是爱过去。不过老母目睭天光光拢无过去啦。这医生就讲照伊的迄个经验就是心内有代志无法度讲话即摆伊都无法度讲话。因迄个囝家拢参详讲，这是啥物代志就是哭，你听到吗？就哭。就人去找找这，终于找到伊这个无责任感的老爸。迄个老爸来规个人安三比八啦，安尼很落魄对无？安尼甲人入来病看到因老母这个情形，都无讲啥话，砰，规个迄个面前就甲讲我对不起你啦，安尼啥这妈妈就安尼吐了一口长长的气眼睛就闭上，对不对？你看这是足悲伤的代志，对吧？所以上尾上少啦，这阿某会使讲嘛有讲到话，嘛和好，对吧？圣经说我们是这个和平之子，对吧 ？Peaceful peace，所以我感觉这足重要的所以咱对家里是谁，我有一届交代我的迄个头拄上，我头路讲上细汉迄个囡仔伊咧做团契做者代志我甲交代，讲做这，超一礼拜了，我讲你那个事情做得怎么样已经那个时候已经是晚上9点多，9点我你做都还没做我知道，圣殿都仰开，你怎么搞的呢？对不对？1个礼拜你都没有做，被我臭骂一顿，对不对？我那个骂伊时阵，我看见伊我说个子比我高大，眼眶里面都是泪水又不敢回爸爸的嘴，对不对？因为他真的伊都有影无做钱老师你可以听看我咧内衣拢无讲话大有智慧的女人这最重要的咱阿某有一方咧教是囡仔，另外一方请不要对，不要介入，不要介入。等他管教完，除非他动手动脚，当然就要提醒，不要介入，不要咧教囡仔，你就当边咧讲，足够的啦，足够教啦。这不好，因为这个叫管教态度不一致。结果钱老师拢无讲话，后来差不多11点外，登去迄个主卧房两个你都误会他了。说那误会，我叫他做他没做说你拢袂记哩，你后来佮交代伊佮做啥物？然后对以前做后来交代头前交代当然无时间做
我想讲啊，尼对，这个囡仔哦，一定足艰苦。我后来12点多了，我要走到他房间去啊，佮底下在读册，不过房间咧坐在书桌前，不过目睭眼泪冲一滴一滴好像冷气漏水一样哎呀，我就过去儿子你看不是男孩，我说不好意思，爸爸对不起，我把他抱一抱哇，你看这个孩子受安慰，对吧？你讲安尼，咱是不是做爸爸的尊严的不会啊？伊就明白讲原来父亲也会犯错，对不对？父亲是爱我们的，对不对？以后他会不会做一个很好的父亲？会啊，他就从这当中就学到了，对吧？所以教育是按过其实无简单，做些道理咱拢捌，按过拢做唔到，对吧？马克吐温说什么叫真理？真理就是大家都知道，但是大家都做不到。这个经历大家拢知，但是都做不到。好，我们结束过来过5分钟第4名就是什么？57%没有好好珍惜自己的什么伴侣。哇，这个老公老了要好多个老，对不对？我们最好有个什么老本你有老本吗？不要随便给儿女对，你讲老师那样讲，你有老本子孙才会看重你。真的啦，我不会骗你的，我们也是人对不对？你要偶尔口袋还有一点钱，孙在哪？来200块，买一点小东西，对不对？如果能够这样做到是最好的。台湾以前的观念都是家财万贯什么，留于子孙，对吧？你知道，伊拢给你倒开对不对？开做爽快。像我做老师你知道，我做老师赛车我头头讲差不多国民车啦阮迄个系上老师靠钱开较好的，开什么牌你知？你们一样是 Toyota 的品牌，对，开较好就是 Lexus 啦，Lexus 知影嘛？算 Toyota 一个比较精致的品牌，对不对？你若要看好车请到学生停车场。下面好车路，透雪啦，双 B 的啦，咱看袂出来，伊是啥物牌迄个重机听有一台讲买10万还是几10万不止。所以你看，我就是外行嘛，对不对？我在想你像搞囡仔那我们为他趁钱，那塞较好塞迄车拢要加油要加油不是不用加油而且油钱哪里来？对就是老爸老不孩对吧？所以有时候咱老爱有老本，很重要，对不对？即摆囡仔有时爱会食苦，我有一个学生EMBA 班的学生，EMBA 就是已经咧食头路无拢做主管伊讲伊为着要训练伊的迄个一对姐妹花，查某囡仔伊安那暑假做啥代志你知无？来，明天跟着爸爸，我们到台北车站。小女孩一个小5，一个小3什么事啊？明天呢？你们反正起来跟着我，到了那个车上就给他们一人一个香，一个那个托板，上面都是口香糖，你知道？这样会挂在脖子上。所以你们今天呢练习卖口香糖。早点不会卖你们在前面卖，爸爸在旁边远远的看你们。你就呢去练习把口香糖卖看卖多少呢？你今天如果卖多少，爸爸呢2倍。这种教育其实怪怪的不过你讲，咱细汉有做过？你们都是好野人我细汉都去讲挂物件来卖呢，你唔捌咯？对动乐对不对？戳乐对不对？对。我第一个做这个代志赚200多块，对不对？摕钱给阮阿嬷，给奶奶，阿嬷你给她存起来，阿嬷做完帮我
存起来啊。第二天我就给他拿一半回来，你看没路用，做好开啊。我告诉你啊，他这个是一个训练，对吧？所以要老本。第二个当然了，如果上帝祝福我们，就老窝，对吧？过来呢，要有一点什么老友，咱搞朋友别不嘴啊，有些喝喝茶啦，聊聊天啦，开杠触笔，对不对？过来呢，对，还要有时候对要打一点老牌，不一定要打牌，下棋也可以，但是要操练你的什么打牌。美国老人最喜欢做什么游戏？你知道？桌游。你讲过桌游啊？英雄爱好做迷津啊，你知道吗？妹子大家要拼字啊，有无？你知道吗？英雄爱做这种代志，老人上爱做这种代志。拼图啊，无就是猜数字啊，我感觉真好咧，因为咱读家爱叮当，一定爱叮当。我头拄下下早伫迄个另外一个教会正道有一个人挨扇子啊，老师，你们系上有个什么某某老师退休没有？我说还没有退。那什么院长退了吗？我说退了，院长退了。那院长是我同学。我说你好你好，对。他说你们院长身体不好的。我说对。他说他上面那一排牙做不好，你要有厉害。如果你院长身体不好，我讲嘿啊，退休啊身体不好。伊讲因为伊顶头迄个喙齿无做好。牙齿不好跟衰老有没有关系？有关系跟老人痴呆也有关系所以呢，银发族口腔卫生，对不对？牙齿的健康非常重要这个不是我乱讲你们可以问一下马偕医师对，这个还蛮重要对结果呢，他就跟我聊这些他说我很健康，因为我全部都是做的，他上下都是做的对看起来是真的还蛮健康对不对？头发不知道是真的假的，还真的还蛮多的，还蛮黑的对不对已经都退休的人所以要有一点老的嗜好，对不对？对不对？像打点老牌出点老千对不对当然我上条我就是讲咱要有相伴，对，老来伴。你看有个老伴这样好，对吧？不见旧人故这是讲很好上帝互咱做大的祝福就是伫咱的婚姻里面互咱一个可以讲说是人生让我们完全的婉转的一个伴侣对，因为那人独居不好所以要找一个配偶来什么帮助他。所以我底下刚刚跟各位我们银发族的好朋友前辈来互相勉励这个婚姻的部分嘛是爱定爱努力